大家注意看，夏天正是海鲜肥美的季节，但是很多人把海鲜买回来，直接就用水煮就是大错，那样营养和鲜味都流失了。今天我就把我做海鲜59年的秘诀分享给大家。锅里放入8块钱小河虾、10块钱花螺、3块钱花甲、2块钱蛏子，放上姜葱，1勺料酒去腥，只需半包鲜味浓郁的盐焗海鲜粉。像我这样扣上盖子，摇晃均匀，开中小火焖煮5分钟，记住全程1滴水都不要加，这就是盐焗海鲜肉质鲜美入味好吃的秘诀。